49岁金曲歌王陶喆2014年和小16岁的五金行千金江佩蓉结婚，夫妻俩前年历经流产之痛，今天14日，他开心宣布自己终于当爸啦。陶喆稍早前在微博上晒出抱着儿子的照片，他兴奋表示自己非常激动，感觉一切很不真实，也谢谢妻子辛苦了好几个月，同时曝光了儿子小名叫 Bonbon。据苹果报道，陶喆经纪人表示 ，Penny 过年期间因身体不适住进医院安胎，昨天生下儿子小邦邦，重约3000克。据悉，陶喆见到儿子出世开心到哽咽，但也被他洪亮的哭声吓到。今天情人节，陶喆笑称今天就由我这个老情人来服侍老婆和他的小情人。